国共联合举办南越军事干部训练班，中共方面派出叶剑英、李涛、卞章武等参加教学工作，叶剑英还担任副教育长。这次重新开办，以上人员可沿用不变，根据具体情况，我可以增加一些新的教官，以期达到最好的效果。 行不行？你表个态呀！反正是由你负责具体落实，我不想掺和这事儿。我挑什么样的教官，你总得点头吧？我不管，你爱挑谁挑谁。嗯，这可是你说的。对，但是你得给我培养出几个能打游击战的指挥官来。好，我保证挑几个。 让你满意的教官，<笑>林木君，我今天是以国民政府信使的身份来和你接洽的。你是说国民政府同意和谈？国民政府有些先决条件，让我代话。请说。一，重庆方面为了表达诚意，国民政府将派能够 代表最高当局的权威人士，与贵方洽谈。作为对等的条件，重庆国民政府要求日本方面派出的人也能够代表日本政府。不知重庆方面会派谁出席？请原谅，我不能够提前泄露。我要说的第二个条件，国民政府必须得到保证，此次谈判为绝密。 双方必须严格恪守，如有泄露，立即终止谈判，并因此不再和日方有任何的接触。这个我可以做出切实保证。既然作为合法的政府与你们谈判，就不能没有一个先决的条件。什么先决条件？你说说看。什么都可以谈，但有两个东西不容谈判。两个什么东西？中国的主权 和行政的管辖权，王主任，参座。 三个火枪手，来了来了来，武兄喝茶，坐。庞主任啊，懂法文。哎呀，我以前在法国留过学，哦，那都是十多年前的事儿了。没事的时候呢，得看看这些书，不然我那法文早就忘了。哎呀，共产党的队伍真是藏龙卧虎啊，要不然我们委员长啊。好了，言归正传，你到底找我有什么事儿？是这样，这次长沙会战， 贵部发动群众，破路灌田，截军火炸营田，功不可没呀。本来长官司令部决定给你们请功，但是你们不属于我们的编制，所以就呈报重庆八路军办事处，请周恩来先生向延安为你们请功。全国抗日，功在救国，这个请不请功的不提也罢了。吴兄啊，你赶快说吧，到底找我什么事儿？ 我刚才就说了，是来求你的。<笑>你还真求我？嗯啊，<笑>是这样。为了备战日寇再次侵犯长沙，第九战区长官司令部决定重新开办游击干部训练班，想打造几支能打游击的队伍。这个想法好啊！哎，当年不就是我们国共两党
共同创办了南越游击干部训练班吗？而且还办得有声有色。没错，叶剑英先生出任了游击干部训练班的副教育长。这次重新开办这个游击干部训练班，还是想请叶剑英先生来做这个副教育长。哦，想请你做干部训练班的主讲教官。彭主任，是不是有什么顾虑啊？你放心，叶先生那里一定会大力支持的。你误会了。嗯，我顾虑的不是这个，我顾虑的是你们薛长官。薛长官，说来惭愧啊，这不前些日子我到李本忠营里给他们讲了些游击战的事吗？哎，当时你也在啊？我在，我在。我这一不小心就把你们薛长官给得罪了，所以啊，我一直想找个机会，想当面向薛长官解释道歉。哎呀，钟华兄，我觉得你那天是有点过分了啊！你说你讲游击战就讲游击战吧，你当着他的面哪壶不开提哪壶，你知不知道，那场战役是薛伯苓这一辈子最大的痛。你这么一说，看来这个事情的确有点严重啊！不行啊，吴兄，你无论如何的替我在薛长官的。好了好了，过去了，这篇就翻过去了。我这次来，就是奉薛长官的命令来请你的。好，承蒙不弃，中华定竭尽全力。就这么说定了。香烟，香烟了。香烟，香烟，传民传民呐，传孙承文把子啊，给，有叫有叫，谢谢，传民传民呐，传孙承文把子啊，传民传民呐，传孙承文把子啊，哟，小姐，您来壶茶。小姐，您来壶什么茶？来壶洞庭春。好，小二。哎，洞庭春一壶。好嘞。来，小姐，您的洞庭春。谢谢。好，您慢用。替您把茶斟上吧。檐前三滴水，浪中起波涛，清水出芙蓉，甜甜荷叶好。小姐，小姐，一别经年，想不到会在长沙相见。波田君，我还真怀念在京都赏樱花的时节。那时的你，真是雄姿英发。想不到，明月小姐会成为我的同行。早知道如此，当年就该推荐你跟我一同进入中野特工学校。战争年代，谁也无法把握自己的命运。
怎么这话听起来，小姐对此次长沙的使命还心存遗憾呢？薄田君，你知道我的姑父是谁吗？汪精卫。明白了。松机关已经电告我，要我做好迎接陈小姐的准备。原来小姐是汪先生的至亲。这次我是带着特殊使命来长沙的，你立刻电告松机关，并转上海的煤机关。我已经在长沙军政核心展开工作。好的。另外，我还看中了一个对象，并制定了一个策反计划，但要策反成功，还需要煤机关的配合。明白。这是我跟着薛岳巡视获悉的第九战区各军实力纪要，请立刻发出去。立刻就发。将軍殿、それは何ですか？前回の戦いではこの第八軍が一番の敵だった。松木艦からの報告で、第八軍は第十軍に編成されたとか。将軍殿、この情報は非常に重要だ。中国第九戦区の作戦部隊配置がはっきりする。この情報から導き出せるのは、薛岳は今回の戦いで戦力を取り戻したようです。残念だ。もし閣下の作戦通りに進行を続けていたら、今頃とっくに調査は落ちたでしょう。大本営より返事が遅れている理由は二つある。一つは、中華事変をいかに終わらせるか、内閣の意見が分かれているだろうこと。もう一つは、香港での会談が順調に行われているのかもしれん。もうしばらく返事を待とう。閣下のお考えでは、会談に実質的発展があると。いずれにしろ、重慶政府の頭上に置かれた剣である我が第十一軍は、重慶軍に対し臨戦態勢でなければならん。大本営の一声ですぐに調査を攻撃する。游击战是指在当代战争中，兵力较弱的一方对抗兵力较强一方的战术。其要旨就是四个字：避实击虚。我们先来看看什么叫做避实。避实说的就是要避免使自己不得不陷入和强于自己的敌人正面决战的境地。击虚就是说打击小股敌人，就像这个空中的老鹰要捕捉地下的野兔，你要一击而中，然后迅速撤离。请讲。何长官，这具体到战场上如何才能做到避实击虚呢？
请坐。在座的大家都是有实战经验的军人，对于避实呢不难理解，是吧？但是一味的避而不打，这不是游击战，这是逃跑。避实的目的就在于为了积蓄，所谓积蓄就是在避实的运动当中出其不意地打击敌人薄弱的环境，最后要达到强弱易势。具体的打法可以概括为16个字，我已经写在黑板上了。哎，敌进我退，敌驻我扰，敌疲我打，敌退我追。说些好听的有什么用啊？战场上讲的是真刀真枪见高低，不是你这种纸上谈兵。把我们叫到这里来就听你这些西游大话，真是太无聊了。怎么就纸上谈兵了？怎么就西游大话了？你比如说打营田，就是我师父带着我们营打的一场游击战。等等，你说什么？你叫他什么？我叫他师父。有那么好笑吗？你以为堂堂的国君是戏班子，还师父？军中有叫师父的吗？我就这么叫，怎么了？军中哪条规定不让这么叫了？小子，我就不允许你这么叫。我就叫了。哎，算了算了，你再叫一声试试。师父，你小子活腻了吧？赶紧做长官。别算了。哎呀，少校，少校，你的小上校在我面前威风什么？上将面前我就这么叫，他都没说我。哎呀，李营长，你非得跟大家拧着干嘛？你就改口叫个教官不就完了吗？我不改，我就叫他师父。不改你就不配当军人。配不配不该你说。你哎，别放下。小校干什么？我来了呢。冷静点。彭主任回来了啊。主任，您回来了。啊。每天怎么回来这么晚啊？真是辛苦您了。我听说那些学员都是刺儿头，您还受得了他们？真是太不容易了。他们呢，都是黄埔军校和中央军校的军官，他们不服我也很正常嘛。不过你放心，我呀，自有办法收服他们。哎，主任，我有个宝贝送给您。啊，什么宝贝啊？你看，望远镜。哦，日军的。好东西啊！哎，你哪来的？我去参加那个长官司令部缴纳资助会上送的。不错不错，那谢谢你了，我就收下了。下次拿着它作战，保证赢。好，我一定带上它。哦，对了，主任。嗯。我今天有一重要事情向你汇报。什么事儿？说吧。您知不知道那个中央日报社记者陈明运？我知道，你跟我提过他。最近他特别的奇怪。你不是一直很崇拜他吗？他最近吧，一天换一身旗袍，而且那个香水味特别的浓，很远很远就能闻到。他那个旗袍，叉一下开到这儿。最关键是他那个嘴呀、啊，哦，好像他没有画口红，他那个头发。小刘啊，嗯，这样，哎呀，我呢，最近确实觉得有点累，我想先回去休息了啊。不是主任，嗯，您知不知道第9战区新来个机要室主任叫柯丽娟？我知道。那个陈记者正在巴结柯丽娟呢。巴结他？嗯。你发现什么了？上次他们吃饭被我碰到了。那你听他们都说些什么了吗？他们好像说的是上海话，我没太听懂，就是好像两个人就是。好了好了，有警惕性是对的啊，但千万不要把什么事情搞误会了。嗯，要千万注意两党的关系，好吗？那主
主任，您也累一天了，早点回去休息吧。你也早点休息。哎。哎，主任，望远镜。大姐，里面请。在离家这么远的地方遇到你这位老乡，我实在太高兴了。可姐，你可要常来陪陪我呀。现在是战争时期，我也难得有半日空闲，平时哪有时间过来陪你啊？哎呀，这该死的战争，毁掉了我们多少美好的青春时光啊！我诅咒战争。这可不像是一个战地记者说的话。什么记者不记者的？记者只是我的职业，你不都说了吗？我写的文章都是些闻过是非的陈词滥调，那只不过是按照党国的口径应景的。我除了职业身份以外，我也是一个向往和平自由、不爱幸福的女人呀。来，姐坐。这话说的也对，谁不向往和平美好的安逸生活呢？可是自从6年前我成为了一名军人，我就再也没有享受到一个女儿在父母身边的安逸生活了。哎呀，我就不明白了，这世界为什么要战争呢？哎，可姐，你说咱们中国能打过日本吗？这日本虽然是个小国，可是它国力比我们强啊。与其咱们打不过人家，和平谈判也是一种明智的选择呀。明月，我可警告你啊，这样的话你可千万别说，小心别人把你当作汉奸。你不会把我当汉奸吧？我不会，不代表别人也不会。哦，嗨，我就是跟姐姐说说，我可是拿你当我的亲姐姐啊，还不信我跟你说说真心话呀。好了，我听你的，以后不说就是了。明玉，蒋委员长说过，中日战争不是两国之争，这是一场国际战争。中国现在就是苦撑待变，等待着英美投入到对日的战争中来。那这么说，说明我们中国人没有办法独立战胜日本了。哎，这胜利的希望到底在哪里呀？你也不能太悲观了。你看，这次长沙会战我们取得了胜利，这让中国人总算能看到一点希望的曙光。我希望我们能早日把小鬼子赶出中国去，这样你就能回到上海跟家人团聚了。哎，姐，你在军中这么多年，想家人吗？想，特别特别想。你都不知道我有多少次夜晚从梦中醒过来。可是身为一名军人，战争一天不结束，我就一天见不到自己的家人。不说这些了，太伤感了，我想去趟卫生间，有吗？啊，有有，在这边，在这边。姐姐，真舍不得你走。谢谢你啊，明月。今天跟你聊得真开心，你以后有空的时候哪儿都不许去，就到我这儿来啊。难得我能碰到上海同乡，再说我也好久没有这么开心聊过天了。哎，黄包车，我走了。慢点啊。哎，再见。再见。陈记者。吕慧，啊，怎么是你呀？哦，我刚好从这路过，刚才那个姐姐我看着特眼熟，好像在哪儿见过她。啊，她是我一个同乡，过来探望我的。哦，你有什么事儿吗？哦，
我最近写了一个关于战地生活的报道，想请你帮我看看。哦，我今天有事儿，改天吧。啊，我先走了啊。明明是广东人，怎么非说自己是上海人呢？对抗演习的规则和要点，明白了吗？明白。不够。你说。我还有一点不清楚。既然是实兵演习，总要分出个输赢胜败吧？请问，如何讲成输赢呢？这个嘛，我还真没想过。那你说说，你有什么想法？如果我们输了，我跟他一样，叫你一声师傅；如果你输了，啥也别说，赶紧走人，别浪费我们时间。好，一言为定。南军，听我口令，向左向右转，出发。想和我较量，有什么本事就使出来吧，看我怎么把你剁成饺子馅儿。哼，呸！你看看他牛的。师傅，咱们应该怎么行动？啊，咱们怎么行动，不能听我的，要听他的。啊，怎么听他的呢？游击战啊，最根本的一条经验，就是要根据敌人的行动路线来制定我们的作战方案。首先要侦察敌情，要摸清楚蓝军真正的作战意图。我明白了，我带三个战士去完成侦察任务。好，这样咱们大伙都围过来，熟悉熟悉敌情。来，都过来。外務省が画策している香港の秘密会議は順調かね？ご安心ください。すべて思い通りに進んでいます。君は重慶政府が誠意を持って和議に応じると思うかね？重慶側に誠意がないのなら、交渉の前にこんな過酷な条件は出してこないでしょう。しかし、重慶政府は主権は中国、強制管轄権について相談の余地はないと言っており、交渉の余地はほとんどなさそうだ。交渉とは双方の折り合うところで妥協点を探すこと。もしも我々が中国の主権、強制の管轄権を原則的に承認したとしても、我々大日本帝国の権益は具体的に保障させます。例えば、軍の撤退計画、経済、軍事顧問団などの派遣については必ず文書化させます。しかし、今まずすべきことは重慶政府を交渉場に引っ張り上げることです。その通りだ。まずは氷を割らないと船は前へは進めない。しかし、交渉の席では帝国の利益に関することは出すことなく、紹介席に分からせなければならない。この交渉の機会はあくまで天皇陛下がお与えになったもので、もし奴が聞く耳を持たなければ、我が軍の鉄拳は容赦なく彼を襲うことになる。重慶側は今度の交渉に当局で最高権威のある人間を代表にするとのこと。この点から見て、蒋介石は今度の交渉を重視したと言えるでしょう。我々も外交慣例としてそれなりに権威のある人間を交渉に派遣し、はっきりと誠意を表しましょう。ならば、中国駐留軍の第二課長、今井武雄中将を送り込め。今井武雄大佐の他に適任はいませんな。蒋介石が第二の不義になりさえすれば、我々も彼のメンツを重んじて譲歩しよう。一定の譲歩は必要ですね。さもなくば交渉は難しい局面に陥ることでしょう。
欧州戦が開戦し、我々には何かのいい機会となった。しかし、我々の主力は依然中国にあり、そこからは抜けられない状況にある。天皇陛下は、支那事変の早期解決をお望みである。そうすれば、何かにも兵力を避け、それが帝国の勢力拡大の早期実現にもなろう。だから私は、香港の秘密会議の早期進展を願っている。この香港の秘密会議の失敗は、君にもわかるだろう。それが、この内閣にとって何を意味するか。退陣だ。分かっております。スイ君、君はソンズリャンに会ったことあるのか？え、ありません。ですがあらかじめ資料を探して写真を一枚、家族写真を見つけております。うん、ソンさん、1940年2月13日，日本谈判代表金井武夫中将、旧井茂树大佐和铃木卓尔，与国民政府密使、最高会议秘书张友三、陆军中将陈超林和军统香港站站长曾阔，在香港聚首。一场被日方称之为“同工作”、中方称之为“子梁路线”的秘密谈判，拉开了序幕。宋さん、お座りください。请坐。お座りください。それでは始めましょう。我们就开始吧。好，请金井先生赐教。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本協議の題材は、本次谈判、国民政府曾有先决条件。まずは前提条件として、提前贵方先有一个明确表态。明らかにしておくと、それは中国の政権、行政権に口出しはさせぬということかね。是的。その通りです。それはこの協議は。关于这一点。成果を見てから決めるということかね。金井先生、我们来香港谈判的事，上面交代我们，中国的主权及行政管理权是不容谈判的。所以，能不能请你们先请示一下国内？只有你们保证了这一点，我们才能展开后续的谈判。当然，我们是抱着诚意来的。我们希望能在一个诚恳的基础上展开双方的谈判。東方はその件は先に置いといて、まずは簡単なことを先決して、それからということで判断するかね。那好吧。哎呀，我这几天呢身体稍有不适，不宜久坐。要不，我们今天就先谈到这儿。双方择日，另找个时间再谈。谈判の最中、谈判刚刚开始、なぜやめるんですか？不是终止，是暂时休会。中国人常说，凡事开头难呐。今天有一个良好的开头，
那接下来的事情可就容易多了，不必着急于一时。告辞了。 この傲慢さはどこから来るのかね。この席で誰が主で誰が従だか分かっているのかね。あの方は院長の隠席でして貴族っぷりが抜けないのでしょう。大和の民のもと中国の民は陛下のしもべ貴族などは おらぬ。信濃の言葉で将を忍ばざれば待望を乱る。どうか今のところは耐えましょう。行くぞ。委座。 无线电是怎么回事？什么都收不到啊！白天日可轰炸，炸毁了我们的无线电接收站。为什么不马上抢修呢？已经在抢修了。委座，子良先生从美国发来电报，舒罗斯福总统已经同意在对华贷款的文件上签字了。这可是一个大好消息啊！是啊，这件事的意义并不在于美国给我们几千万美元的贷款。 而是在于世界上一个最强的大国和我们是越来越站在一起了。最近，美日之间的利益之争是初见端倪，国际局势变盘在即。几年前我所提出的苦撑待变，很快就会有结果的。赶快让他们抓紧时间抢修无线电设施。这个时候。 我不能放过世界各角落的任何声音呢。是，直线马上现场督办。嗯。师傅。 我们赢了，好啊，辛苦了，大伙儿都辛苦了。潘教官，服了，这回啊，我是彻底服了。行了行了，经过这么一折腾啊，大伙儿都很辛苦。今天咱们都回去好好调整一下，赢的一方呢要想一想自己吃亏在什么地方，知道吃亏在什么地方吗？这回啊，我们就输在敌疲我打上了。<笑>课堂上我讲的呢。 演习中都实践了，但是演习归演习，真的要和鬼子刺刀相见，那是另外一码事儿。一切要靠你们自己啊，随机应变，明白了吗？明白。哎，谁说输了以后叫师傅的？叫。是。<笑>李本忠，到。从现在开始，咱们谁都不许叫师傅啊！我告诉你，李本忠，你要是再叫师傅，我第一个关你的禁闭。 何？香港の秘密会議はまだ何も進展がないのか。はい。今井武雄大佐からの電報によると、この総司令という人物は推し量りにくい相手で、交渉ではいつも根絶な点を避け、本筋の内容に関しても触れてこないと。また最近は体の具合が良くなく、交渉を遅らせていると語っています。そうか。 我々が想像していたより交渉は難航しているようだ。しかしどんな困難があっても交渉は続けなければならない。香港の今井武雄中将に連絡し、中国側に我々の交渉の4つの原則を再度通告し、速やかに中国側の態度を明らかにさせるように。我々の 交渉の4つの原則は、1つ、中継政府は明確に満州国を承認しなければならない。
つ。第二次公、重慶重慶の政府は反日行為を容認をやめることとする。必须保证放弃抗日入共政策。第三次公、重慶の政府は重慶政府ワン・ジンウェイと協力をすることを誓うものとする。第四次公、重慶の政府は新中央政府の政策に基づき日中の状態を修復正常化すること。ああ、是四个必须是吧。是。東方は以上4つの事項回答を重慶政府に求めるものとする。那好，我会把贵方的四条原则上达给天聪。告辞了。哼，这叫什么谈判？完全是城下之盟。